咱们时间差不多了，下班吧。嗯，我送你回去，顺便去律所拿点东西。好。下班啦。下班啦。啊，我帮你拿吧。你等会儿上去好好跟人说，别和人吵啊！哎，好嘞好嘞。你好，徐先生。哎，你好。麻烦你了，帮我们摁一下1。好嘞。谢谢啊。你好，孙小姐。怎么一直停在8楼啊？去看看。嗯。怎么回事？侦探小罗，降低自己的重心，扶着把手。哦。没事吧？不用紧张，我在。怎么办？我还没有找到工作，我还没有男朋友，我连男人的手都没牵过，嘴巴都没亲过，我就要死了！我刚死还是个电灯泡。妹妹，你先别害怕，我也还没有男朋友呢，我都28岁了，你先别怕。真的吗？那你好歹也有人追呀。我们几位业主没事吧？没关系，您看一下这位女士。好，您没事吧？吓死我了！实在不好意思，实在不好意思。这样，您再帮着看一下。行，我现在就找，现在就找。吓死我了！找什么呢？找我丢掉的魂儿。哎呀，我忘了我还有个试镜呢。妹妹，你妆花了。阮玉，你想有吗？有什么？哦，没什么。我先去开车。阮玉，你想有吗？到底是不是这个意思？怎么话只说一半？你说，当一个男人问一个女人“你想有男朋友吗”的时候，他的隐含意思是不是想说，你觉得我怎么样？不然呢？难不成他想给你再介绍一个？这样又问？可我当时没反应过来，
他会不会以为我故意装傻，就这么算了？你要是不想算了，那不有的是办法吗？我在写小说，问你个问题，你说当男主问女主“你想有男朋友吗”的时候，他的隐含意思是想说 A， 你觉得我怎么样？还是 B， 我给你介绍一个？这样会不会太直接了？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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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B。徐律，许怀颂选择 B。嗯？什么？不是，这男人什么意思啊？这意思是说你自作多情了？
你撤回什么？我发错了，所以就撤回了，不好意思。发错了。接电话呀。 喂，任月。喂。任月，刚刚你发的那条消息我没有看到。你撤回什么？那你怎么回我？刚刚那条消息不是我回的。啊？你先告诉我你撤回了什么。 没什么。你在家吗？另一道焦点的思念，总有个理由，是你不知道的心愿。如果可以续写暂停的从前，错过一次已足够。 趁来得及还可以回头，做怎样一个我，全凭你偏爱，冷酷或温柔。错过一次，我能否听到你说，其实你很念旧？无论最初或到最后，只想牵我的手。 数过双手，真的好久不见。说着我们才追上两人的时间，是期待太久，已预想的浮现，翻阅着蜿蜒，寻找通向圆满的情节。 你怎么了？做怎样一个我，全凭你偏爱，冷酷或温柔。错过一次，我能否听到你说，其实我就是想知道，你到底撤回了什么？ 我问他：“你想有男朋友吗？”的意思是 ：A， 你觉得我怎么样？还是 B， 我给你介绍一个。他说是 B。A 和 B 不是同一个答案吗？你别光站着，我给你拿双拖鞋。你渴了吧？我给你烧点热水喝。SOS， 呼叫沈明一，情况紧急，请求组织支援。这不是演习，重复一遍，这不是演习。怎么样？是不是被我说中了？许怀松给你表白了？什么？老许真要表白了啊？人家表白，你激动什么呀？喂，可能已经表白完了。什么？
你那边怎么有男人声音啊？我看电视呢。那个是你怎么回应的呀？我要是知道怎么回应，我还用躲在卫生间啊？你怂的！你现在就好好的想一想，你有没有做好进入一段关系的准备？本来今天一冲动，好像是可以了，后来被他消息一回，我有感觉，他一句话我天就塌了，太没出息了。我不想被牵着鼻子走。那你就牵着他鼻子走。这怎么牵啊？你之前写言情小说的时候，36计不是记得滚瓜烂熟吗？你到自己身上傻了，你就欲擒故纵、隔岸观火、反客为主，你偷偷用起来啊！好，行，等你消息啊。反客为主。哎呀，你看看你，你说人家表个白给你激动成这样，人之常情啊。吓我那么大一跳。我跟阮玉说的话，你要是敢告诉许怀松半个字，我向你保证，绝对不说。这个兄弟的爱情也不能靠我一个人来支撑，是吧？他也得学会独自成长。俗话说，男人嘛，还是要考验考验。我支持你们。你说的。一个唾沫一个钉。那你等着。你不会是给我准备了什么礼物吧，明英？男友试用合同。不是你说的吗？男人还是要考验考验才放心。你想怎么考验？怎么不想考验？考验，行，可以。这试用期男友不也是男友吗？对吧？没问题。签。你别着急签，仔细看看。不用看，不用看，有印泥吗？我摁个手印，要不然合同不奏效。谢谢。谁拿你微信回了我消息啊？应该是吕律师。我刚在律所加班。这样。这件事，你想怎么处理都可以。我处理什么？你不生气吗？是你的微信被人动了，应该是你比较生气吧？那两个选项，你希望是什么？你知道吗？陆地上跑得最快的10种动物里，竟然有野兔。我不知道，我没研究过。看起来胆子很小、很好欺负的兔子，跑起来的时候，时速可以达到50英里，就跟狮子差不多。但在这10种动物里，狐狸根本没有上马。所以呢？所以，
的狐狸，就多追一追兔子吧。一会儿我们去哪儿吃饭？那前面那家不错。那就那家吧。行。喂。我在你家楼下吧。嗯。啊？你怎么来了？来接你上班啊，还给你带了份早饭。不用着急，我等着你。啊。这就是律师追人的效率吗？这么快？早。早。上车。嗯。给我带什么早饭了？豆浆，还有这个烧麦。蛋黄烧麦，我好久没吃了。这家老板呀是苏式人，我试过了，味道特别正宗。可是我记得这附近没有卖蛋黄烧麦的。你不会是一大早跑了很远去买的吧？还好吧。也不用那么拼吧。谁让狐狸跑得慢，总得多跑几步吧。怎么有一种突入虎口的感觉？吃饭了。对了，我下午要去一趟环市开会。我送你过去。不用了，你不是也要去开例会吗？我接个电话。嗯。Hello. Yeah. I'll head back to the U.S. right away. Thank you. 怎么了？出什么事了？我爸病情恶化，我得尽快赶回去了。你先安心开车，回去拿护照，我来帮你买机票。手机密码。你生日。最早一班飞旧金山的航班是下午1点半的，可以吗？可以。支付密码。309017。买好了。你安心开车。车我已经给你叫好了，然后皮皮你也不用担心，我能照顾好他。照顾好自己。叔叔会没事的。
强，妹妹。是啊，姐姐。哎，你不知道，上次电梯故障让我因祸得福了。我不是把脸哭花了吗？我只好把妆全卸了。结果环视正好看中了我的素颜状态，让我进了初选。那恭喜你了。啊，你去几楼呀？跟你一样。你也去环视？对。啊，走。温香老师，这边请。天哪，竟然是温香老师！我们这次挑演员啊，不看名气，也不看履历，只看和角色的适配度，只挑和项目角色匹配的演员。所以呢，大家不用紧张，放松一点，把你们最好、最真实的一面展示出来啊！天冷，去我办公室，把那盒最好的茶叶打开，给大家泡杯热茶啊。茶水间就有，我去那边请。我试过这么多次戏，还头一次见到魏总这么实诚的老板呢。阮玉，怀特呢？他不在，我今天自己来的。那要不然我们顺你一道？不用了，我已经叫好车了。那行，你注意安全啊，我们先走了。再见，拜拜。你怎么还生我气呢？我知道我错了，我不应该派你去应酬的。我给你道歉好不好？这个事儿不怪你，怪你那个老板，我知道。我落地了，现在赶去医院。许先生在突发脑梗之前一直在看这个照片，昏迷的时候手里还拽着。Dr. Ross, how is my father? Mr. Shu is doing much better now. Don't worry. Thank you. 暂时脱离危险了。那就好。我问了医生，术后还有一段观察期，我估计得在美国待上一阵子了。你去律所做功课的事，我交代给刘毛。放心，我自己会安排好这些，你先别操心我了，专心顾着叔叔。一定会没事的。没事。皮皮，从今天起，你就暂时先跟姐姐一起过，好不好？你看，姐姐刚写完的小说，想不想看我的新更新啊？你看。奶奶快看，您这的小说恢复更新了！宣告，我的快乐回来了！欢迎文晓老师回来。窗台的花绽放开，思念也席卷而来，散不开，想与你的手紧握起来，漫步于我睡了，早安。任由风轻轻拨动你
道吗？我这叫蓄谋已久的爱，也知道为你而存在，从星辰变成爱就现在。我醒了，晚安。将爱深深藏起来，也是一觉醒出卖，让我们的珍珠相爱。Don't leave me. Don't leave me. Don't leave me. 吃饭了吗？正在做。席卷而来，散不开。我起床了。你的手紧握起来，漫步于人海，任由风轻轻拨动你裙摆。在过的心怀，只有你是无法替代。一切离来，皮皮，又变可爱了。你看我们皮皮多皮实呀，多健康呀，这么可爱。怎么样，休息的还好吗？也知道为你而存在，从星辰变成爱就现在，别再将爱深深藏起来，也是一场戏出卖，让我们的珍珠相爱。Don't leave me. 庭审很顺利。我睡了，早安。我醒了，晚安。我醒了，晚安。吃饭了吗？正在做呢，你呢？刚吃完简餐。小说写到结局了，杭市的樱花也开了。我是吕胜兰，有时间见一面吗？阮小姐看上去气色不错。吕小姐特意来国内找我，应该不只是为了夸我气色好吧？看来你喜欢开门见山，那我直说，
怀宋回美国有1个多月了，你知道这段时间他是怎么过来的吗？在医院一边做陪护照顾他爸爸，一边要兼顾工作，同时还要准备好几个庭审，就光这些已经够他忙的了。他还要隔着时差陪你通电话，陪你聊天。阮小姐不觉得自己的存在给他带来的只有负担和妨碍吗？雨小姐是以什么样的立场在说这些话呢？我的存在会给谁带来什么，好像也轮不到第3个人来评判。确实，这件事情上我没有立场，但我见过你没有见过的他，我知道他在美国这一切是拿什么换来的。我想这点发言权我还是有的。我想你应该知道，一个中国人想要在那里的经营行业做出点成绩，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。他们不会因为你是外来者而宽容你，相反，他们会用更加严苛的眼光来看待你。他当年是以全年级最好的成绩毕业的，那些年，他从被看轻、被质疑，到最后拿出成绩让所有人心服口服。在这期间，他因为过劳进过2次医院，曾经被医生说不能再这样透支生命。后来他执业不久，徐老师又因为脑梗，一夜之间从业界敲除，到失去了自理能力，变成了不记事的痴呆状态。他又一声不吭地接过了徐老师手里所有的案子，顶着那些当事人的不信任，没日没夜地拼，到最后他打赢了所有的官司。我有的时候就是想不明白，一个人到底是有什么样的信仰，能够支撑他做到这个地步？那好像不是单纯的责任感，也不是单纯的职业理想。虽然我到现在也没有找到答案，但是我知道，他不惜透支身体换来的这一切有多么的宝贵。但你现在要毁了他，如果他真的愿意为了你放弃美国的一切回国，你能心安理得地接受他这样的牺牲吗？那或者说，他对你的感情没有深厚到这个地步，那你们像现在这样每天隔着10几个小时的时差，连一句晚安都不能同时讲给对方，你觉得这样的关系能维持多久？Why on earth would you make such mistakes? 他就是徐怀松，那个拿满分的。小组作业，和我一起组队。我不需要组队。你只是不需要和比你差的人组队。
OK, we're done here. OK. 听说你拿到 offer 了，许怀松他爸以后就是你的代教律师啦。对啊。哦，旧金山那么多律所，偏偏和许怀松投了同一个，你是不是喜欢他？嗯，都毕业了，咋看出来？也是，天天对着那样一张脸凑合题，也太难不心动了。哎，我纠正你一下啊，你喜欢的不是他的脸。知道我们吕律师只喜欢强者的吗？哎，那我问你啊，假如给你2个选项 ，A， 能和许怀松在一起，但是许怀松会荒废他所有的才能和事业，所有的啊。B， 永远无法和许怀松在一起，但许怀松永远理智，永远强大。你选哪个？什么无聊的问题啊！我走了。我选 B。谁啊？来了。姐姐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姐姐，我昨天看了你的结局之后，我就一直想哭。怎么会这样呢？你就差一点就跟我哥表白了。你也知道，我写的人是你哥啊？嗯，我其实知道挺久了。姐姐，你别难过，我哥当时出国是有原因的。我已经知道了。他那个闷葫芦，你肯定还不知道我家当时发生了什么。不是因为你爸妈吗？我爸妈是离婚了，但是他们不是因为感情不好。我妈跟我爸分开的原因啊，是她不喜欢我爸的职业。我爸爸，他以前是刑辩律师，经常为杀人犯做辩护。那时候他接了一个案子，让一个涉嫌杀人的嫌疑人被无罪释放了。自从我们家接了这个案子起，我妈就一直不理解他，家里总是有争吵的声音。后来，嫌疑人出来以后，这事情闹得更严重了。邻居对我们家指指点点，被害人家属隔三差五上门闹事，泼油漆、砸鸡蛋。他们还说我爸是杀人犯的帮凶。我那个时候又小，我就有点害怕，所以他们离婚了之后，我就不想跟着爸爸。那你哥呢？我哥应该是为了我才跟着爸爸的，但是他后来对爸爸是什么样的看法，我和妈妈都不知道，因为他也做了律师。但是姐姐你别害怕，他不是刑辩律师。就算你哥哥是刑辩律师，我也不会害怕的。为什么？你不觉得刑辩律师是杀人犯的帮凶吗？每个职业都有各自的职责所在。刑辩律师的职责就在于通过为犯罪嫌疑人辩护来维护司法的公正性、公平和正义，不仅仅是不放过任何一个坏人，
也要不冤枉任何一个好人，要做到量刑上既不会过重，也不会过轻。这就是控辩双方在法庭上对抗的意义。否则你想想，为什么有些犯罪嫌疑人明明经济很困难，负担不起律师费，但法院还要为他们申请法律援助呢？那姐姐，他们都说我爸是昧着良心挣钱的。每个行业呢，都存在道德缺失的人，律师这个行业也不例外。可如果你真的想要知道你爸爸到底是个怎么样的人，你应该自己去求证，而不是只听他们说。你说对吗？如果那只是一些不清楚事实，或者不愿意相信事实真相的人的非议，但你却错怪了你爸爸，那是不是会后悔呢？好了，别哭了。姐姐，你还伤心吗？我早就已经不伤心了。你看，我还准备写男女主久别重逢以后的番外呢。那你怎么看着这么憔悴啊？怎么能叫谁给谁增加负担了呢？姐姐，你可千万不要有这样的想法。是不是有人在你面前挑拨离间了？谁吃饱撑的嘴巴这么咸呀？吃不着葡萄说葡萄酸。异国恋明明是两个人一起辛苦一起努力，怎么能是谁给谁增加负担了呢？就算是负担，也是甜蜜的负担。你可千万不能听信那些小人的谗言。我没有认同这个想法，我只是在想一个比较现实的问题。如果两个人要避免分隔两地，就注定有一个人要放弃自己现在的事业，打乱自己的人生轨迹。但不论是谁做出这个决定，那都意味着这段感情从一开始就不对等。一段不对等的感情会有好结果吗？如果在上头的时候做了这样的决定，能保证以后一定不会后悔吗？姐姐，不是这样的，一定会有好结果的。我相信我哥肯定会选择回国的。我了解他，我非常了解他，他绝对不是一时上头。你看你说的，其实我跟你哥真正认识也就半年多一点的时间。我当初害得阮玉学姐这么惨，要是说出来，会不会被讨厌啊？你看看我，跟你一个高中生说这些干什么？来，咱们先吃饭。这个糖醋小排。皮皮，怎么还把玩具弄丢了？我来。需要帮忙吗？这不是我的 U 盘吗？怎么了？我记录大纲的 U 盘没有丢。那写诗人是怎么拿到我那些梗的？